我把我就是刚刚买的这个香奈儿和 LV 的这个包放到这边了哈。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呢，不是说这个包，我的消费观呢是呈现出来两极分化，也就是说，当我有能力去消费这个奢侈品的时候，我一点都不排斥奢侈品。它也是一种文化，而且它是一个专业，它有奢侈品的营销啊，奢侈品的这个相关的领域，其实它是一个很庞大的一个领域哈，它其实是有专门的这种专业需要学习的。任何一种现象的存在都有它的道理，因为我们人群呢其实是分不同的阶层哈，就是有一部分的这个阶层，他们把奢侈品呢阶层的一个区分一个门槛啊，因为他想跟普通人区别开来，那不断的奢侈品都在涨价呢。其实是有一个这样的问题发生了啊，过去呢奢侈品是老百姓就是可望不可及的，你只能遥望这个奢侈品。那个时候呢，就是这种富人阶层呢，他是很安心的这么一个状态。然后呢，这十几年、20几年发展下来，大家可以感觉到哈，就是普通的小白领，我一年省吃俭用，我也能买一个奢侈品的包包，然后几万块钱我也能买，那就变成了就是普通人也能消费得起的东西了。这就让消费奢侈品阶层的人呢，就有了一种就是不满足。所以说现在的奢侈品呢，又开始大幅的价格上涨，加上开始出现了另外一种形式，就是高定，就是一定是那种高级定制。这个就能跟我们普通人啊，就像我啊，买一个包几万块钱，我也很舍不得。那他们就是整天去消费这样奢侈品，那真正的富人阶层呢，他们就去选择了高定啊，而且这些大品牌呢，会每年呢，会让这些全球范围内高定排在前几位的人呢，他很奢侈的聚会呀，然后会其实也是一个平台一样哈，然后就这个小黑包就已经6万多块钱了，所以你可想而知这个高定要多少钱。就是奢侈品品牌呢，迎合富人的这种需求呢，现在呢奢侈品品牌呢，一个是在大幅涨价，另外一个就是在出现了高定的这么一个阶层，所以呢这个高定阶层呢就跟我们普通老百姓就又拉开了距离哈，所以这也是说香奈儿的包才4年翻倍了，这个比房价涨得还要厉害吧？我一直是这样一个想法，就是很多东西我们可以不买它，但是我们要了解，要尊重这些文化。就是你不懂呢，容易就是说出来的话呢，就有点露怯。我在 downtown 住的时候哈，也有朋友哈，就是其实他条件很好，家里也是做生意的。但是我特别理解他的想法，因为我们是同龄人嘛，我们这一代人呢，就是那种，小的时候过的是苦日子、穷日子，所以说就这种在这种去买奢侈品哈，其实，尤其像我是属于那种过日子比较节俭的人哈，对我这种人，我去买奢侈品，其实我是要有一番对自己的一番这种再教育的。我是要告诫自己，就是我有这个能力的时候，我要学会去花钱哈。其实我是有这样的一个过程的哈。然后我这个朋友呢，她老公在北京做生意，家庭条件也非常好哈。可是她就也是跟我一样，也是不舍得买奢侈品。我是跟她说，我说我是就是舍不得花钱。我不否认这个奢侈品有它的作用，确实是因为说实话，就是你背上这个香奈儿的包，我去的那个 HR 都是那种大品牌的店嘛，就是你明显的感觉到，就是店员会很认真的对待你，他觉得你是一个潜在的客户哈，包括你自己的心理。如果你说你背一个高仿的包和你背一个正品的包，你说你的心里没有那个不同吗？一样吗？其实是有相当大的不同的，那感受是完全不一样的哈。所以呢，我是尊重这种文化的哈。那我的朋友的观点意思是说呢，这个东西根本就不值这么多钱，就是说他算什么成本啊，就是说就去做包的人给他算过钱呐，什么之类的哈。我不赞同他这个观点，因为说实话，品牌之所以贵，这个奢侈品其实它在附加值上贵，品牌贵。不是材料贵，这奢侈品嘛也是讲故事哈，所以说这个品牌背后的故事啊，然后这个品牌这么多年上百年打造出来的这种品牌的价值，也都是用钱堆起来的哈。
所以你不能否认它是有这一些的，就是叫无形的这些价值，也就是我像我们的无形资产一样哈，其实这个是价值的很大的一部分组成部分。所以说这是我的一个对奢侈品的一个看法，是我的生活需要一部分奢侈品，然后背上啊或者买来也很开心很高兴哈，因为这是让自己快乐的事情。另外其实你自己完全有这个能力，只是你的一个消费的理念就是在阻碍自己去享受好的生活品质，这个是不对的。赚来的钱不是为了存起来的，是为了享受的。那么呢，我呢就会去买一部分，不多。我跟人家就是整天买奢侈品的人比起来，其实我很少，不算多。但是呢，我喜欢奢侈品。但是你说让我就是买一件衣服十几万，就像我们那天去逛那个 miu miu 哈，然后就一件卫衣哈，7000多人民币哈，你说让我去买，我是打死我都不会买的哈。包可以没有问题，而且也很保值。你说一件卫衣，我就对我来说，就无论如何我都不会去买它。当然就是因为有这种富人阶层哈，他们就是买这个上万块钱的卫衣，就跟我买这种尾货打折店是一个概念，所以那就是不同的消费阶层哈。那么我呢，这话有点扯远了哈，我再说回来我的消费理念。我的消费理念是什么呢？就是两极分化，就是我要是买品牌，我就买大牌，就是你比如说风衣啊，现在没不穿西装了哈，要么就是风衣啊、西装啊，然后这些包啊、鞋呀、啊，就是有这么几个大品牌，我觉得还是有能力的话哈，有能力的话，我觉得还是有必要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就是个性化的，就是那种设计师品牌。我最不喜欢的是买中档的品牌，我的理念就是要么买大品牌，要么买个性化的小众品牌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可以给大家举个例子哈，大家就明白了。大家可能都知道 Coach 包哈， Coach 包说实话那个时候就是国内还不怎么认 Coach 包的时候，那时候豆角哥老去美国嘛，他就给我买那 Coach 包，他回来告诉我，哎呀这个包可贵了，那个因为他先给我买的是那种，他先给我买，这是豆角哥给我买的第一个奢侈品包，就是这个 LV 的哈，就是太多年了，我都不知道多年，20多年了吧，大概是。然后那是他给我买的第一个奢侈品包，然后后来他就给我买过好几个 Coach 包，然后告诉我这 Coach 包可贵了，虽然没有 LV 贵哈，但是也很贵，是属于轻奢品牌嘛。然后那个时候我还挺愿意拎着他的哈，后来就是我到了这个加拿大以后吧，形势就发生了特别大的变化。这个 Coach 哈就变成了，就是你一进到 Coach 店，人山人海，然后全都是打7折、打6折、打5折，就不停的打折。然后你一进到那个店里，人头攒动啊，然后那种打折的力度非常大。我当时就意识到这个包不能再买了，也不能再用了，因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很快就烂大街了。从那以后，我再也没有买过 Coach 包哈，想买品牌包就买大牌包，如果不买的话我就买小众的，这是我一直很喜欢的一种模式哈。我不光是包包，鞋、衣服我都是这样的一个观念。你像我的一些衣服，那些风衣什么的，我就好几件哈，就是大品牌的啊，奢侈品的。然后那个也有很多其实就是设计师品牌。这包大家看看是不是非常有个性啊。其实我还有一个跟这个是一个品牌的，是豆绿色的，是吧？因为那个在国内呢，没在这边，我不能跟大家分享了哈。就是我除了买大牌包以外，我会买这种设计师品牌的。这个设计师品牌呢，是我们国内的设计师，说实话相当的不错，就无论造型还是做工都非常好。然后当时我买这个包，我记得我跟大家分享过哈，太便宜了哈，因为就1000多块钱嘛哈，所以说这还有一个这个链子，然后可以配到这个上面。然后那个其实我更喜欢那个绿色，就是他们家的这个包呢其实非常的有创意，设计感非常强，就非常棒。一个这样的一个链条，你可以把这个卸下来，然后背着这个链条。我是觉得哈，与其你背一个 Coach 应该不比它便宜吧，肯定即便怎么打折也得比它贵吧。可是就是你当你背上 Coach 的时候哈，就是别人一眼望过去就知道你喜欢品牌，然后呢买到了 Coach， 其实我觉得不如就是说
你买一个个性化的设计师的品牌，就是谁都看不出来你这个是个什么牌子的一个包，然后这个牌子呢，这个做工呢又很精致。说到这儿呢，我想跟大家分享哈，我们国内哈，我觉得有一个得天独厚的这么一个优势哈，也就是我们的人口红利。因为人口红利哈，导致我们的成本很低，所以我们在国内哈就能用非常低的价格拿到非常好的东西，就是在国内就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哈。其实就像这样品质的包，你在国外就不可能卖这么便宜哈。我的消费习惯就是个什么呢，就是大品牌我会在国外买，然后不过现在哈，说实话大品牌国内国外价格，就是如果欧洲可能会便宜一些，我觉得北美和中国应该不差，也可能有的时候国内还会更便宜哈。只不过就是我生活在这边，然后另外进加拿大有的时候他会查你要带奢侈品，所以我就会在这边买。然后我回国呢，我就会淘一些设计师品牌的东西，所以就包括鞋呀，包括这个包啊，我都觉得非常的好。这衬衫也是在国内买的，这个是重磅真丝哈，是40毫米的哈，这个重磅真丝。母宝上买东西，如果你超过1000以后，基本上品质做工都非常有保障，都非常好了。所以就像这样的衣服的话，你看它的各方面做工都很好，一看呢这个面料就非常好，所以这种简约简单的这种就完全靠面料取胜哈。像这种东西呢，我就觉得比买那些就是国外的一些高阶品牌，我觉得不是要划算的多吗？你比如说 H&M 啊， Zara 呀， Zara 我也挺愿意逛。为什么我愿意逛呢？因为 Zara 的这种高仿的这个能力特别强，高阶品牌就是你大品牌一出现一个什么苗头或者一个什么趋势，它立刻就领悟到，然后大批的生产，就是比较便宜嘛哈，也合到400-500人民币吧哈。然后这种高阶品牌我是觉得比那些要强，因为那些的品质不如你，像这个哈，要是在那个品牌里就会很贵了，因为它毕竟这种面料非常贵。所以呢，我就喜欢在国内的这个母宝上去淘一些哈。因为我其实国内还有什么其他的电商平台，只不过我不熟，我就只熟悉这么一个平台哈，就是母宝什么天猫什么之类的，我只熟悉这个，所以我就在这上边一样可以淘到很多的这种设计师品牌的衣服哈。然后这样的话呢，我就觉得这些衣服你像我在国外穿哈，很多老外就会说，哎呀你这个衣服很漂亮啊，在哪儿买的呀？我就说在中国买的。说哦，难怪。我的东西说白了就是便宜的很便宜，贵的很贵啊，中间的呢我买的就不多了。因为我觉得你中间，你比如说那些轻奢品牌呀，就像我看了一下都不便宜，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，但一件衬衫打完折800-900加币，没打折那就1000多加币，那也就5-6千块钱哈，那还是一个轻奢品牌。所以我不觉得就是花这样的钱去买一个轻奢品牌，就是我觉得不如用这个钱，我不如可以买这种设计师品牌，我可以买好几件淘来的这些设计师品牌的东西哈，给我带来的快乐更大。这个包30000多块钱，那就买这个能买多少个？能买30多个，品质不差，造型又好，只不过就是没有名气，但是它是小众。那我觉得背上以后呢，给我带来的快乐更多，因为我有大品牌，有几个就可以了。然后我剩下的钱呢，我可以去经常去买东西。需要奢侈品包的时候，你也有。我这个年龄已经不需要用它来证明我什么了，我只是喜欢，那么我就去买一部分。但是大部分呢，我就是这样的一个消费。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呢，其实就是我的一个，首先是对奢侈品的看法。另外呢就是我的消费观为什么我会喜欢去淘货哈，因为淘货给我带来的快乐太多了，因为那个淘宝一样哈，就我去买那个打折店里边淘尾货的时候哈，它的那个它不像你一般的店给你都放在一起，它需要你这样不停的找啊找啊找啊，然后你找到这一件很喜欢的，有的时候它号码又不全，所以你又要去找号码，然后一找到就很开心，就是你会把这种延迟的幸福哈，就是那种延迟享受，就那种过程，那个购物的过程哈。说实话，你说现在对我来讲什么都不缺，有的时候去买东西呢，无非就是享受这么一个过程。
这个过程用这个去淘宝，我觉得是再合适不过的了，花不了太多钱，然后喜欢就买，又觉得自己从来不心疼。我想着，我就跟那个豆角哥说，我说什么时候我要买奢侈品，像买这个打折，这个尾货打折店里这样的，从来不心疼，那我就厉害了哈、啊！我感觉我这辈子也做不到那一点哈、啊，我是不舍得去买这些东西的。但是呢，这并不是一个完全就是一个优点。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很多次，有的时候这种勤俭持家，到了一定年龄，你到了你有了一定的财富的时候，它反而成了限制你享受生活的这么一种顽疾一样哈，你永远都想着说勤俭持家，节约不要浪费哈。这是我的一个观点吧，不一定对，我呢就说出来呢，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哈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